台长，我就赶快说吧。那个，我想请你看一个1968年属猴的男的。1968年属猴的男的。对，男的。想看什么讲吧？想看看他想看看他现在身上的灵性和孽障情况，还有他念经现在好不好？小房子的质量。他现在这个人呢还是不错的，但是他有一个很大的业障，里边还有灵性在他的脖子上，所以他整天咳嗽、喉咙痛。啊，对对对，啊，对，说的太对了。啊，我告诉你，讲的不。台长说的太对了。以前也看过这个问题，然后您给他说了要念多少张小房子，他很早都念完了。然后他现在呢也是每个星期，就是每次都是7张的小房子在念。但是对这个是不是还需要另外念啊？还要念63章。63章哈。他整体的身体。他整体的身体干净很多，谢谢卢台长，那太好了，然后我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问题，就是我们现在这个地方，经济不太好，他被 lay off 了，那你说他是现在在我们这个城市找工作呢，还是换别的地方？他几年的？1968年属猴的。一起去，要出去，你们夫妻一起出去。哦，一起去，你说是吗？啊，你要不去的话，他会外面碰到女人的。哦，好的，那您的意思说，他就不在我们现在这个城市找工作了，就我们一起去别的城市。对。那是去蒙特利尔还是去多伦多呢？蒙特利尔、多伦多。对，我们是在加拿大。蒙特利亚。谢谢卢台长，太好了。蒙特利亚他有一个朋友会帮助他的。对我们，我们以前就从那个城市，就卢台长您指导我们就到现在这个城市了。在国外，去蒙特利亚，你是说？在国外转个城市，小事情一桩。蒙特利亚，你大概过上半年的1年又要回来了，过上半年1年再回来。太好了，因为我们房子买在这个地方了。房子买了这个地方，现在卖掉看看能不能升值啊，换点钱。不太好，现在因为这边石油经济不太好嘛，所以房价不好啊。升值，我没问过，但是应该不太好，因为不会的，因为现在。任何国家再怎么经济不好，房子还是值点钱的。那倒是。但您觉得我们是以后就搬到蒙特利尔去了吗？还是说过半年再回来？回来。我觉得你们房子买了这个房子，你出租嘛好了，拿出。是可以的，对。拿出半间出租。舍不得嘛，舍不得是新房子。新房子的话，那你就待在这里边，就等吧。你工作又没有。守这个新房子干嘛呢？发神经啊！对呀，不会的，我们就是想。我问你，这个世界上什么都是新的开始的，新的不旧啊？人还是小孩子开始呢，到以后年纪大了呢，不旧了。那倒是。想想开了，像你这种人，整天要换来换去，你老公们又是比较听话的一个男人。只要蒙特利尔有工作，你就去做。讲老实话，这种房子以后卖掉再买一个嘛也可以啊，对不对啊？对。这个东西生不带来死不带去的东西，为什么这样折磨自己啊？哎呦，这房子新的，你永远去新呀。小时候我们看见一件新衣服，开心的不得了，都不舍得穿。好了，人一长大，穿都穿不上去了。是，您说的很对。那卢台长，那如果我们我们把那个我们的佛台，因为到那边可能先会租房子住，那把佛台带走呢，还是？你出租，把重要的东西弄一间房锁起来，不要出租，把重要的东西放在里边，其他几间房出租嘛就好了嘛，对不对啦？
对对。啊。加拿大。那我们把佛台也带到那边去。对啊，佛台能带走我们最好了。佛台带走也很容易，又不要叫你带桌子的了。我知道。啊，你就把佛台的菩萨请去嘛就好了。好了。好的，谢谢卢台长。乖一点啦，好好念经，不要太自私。你这个毛病就太自私，自私的人，所以就是晃来晃去的。你以后不自私，你到哪里都定得下来，听得懂了吗？听得懂。你老公已经被你打胡旋球打的来家都不认识的，你老公整天听你的。没有。没有了，你老实一点了。你早就说过我，然后我就很听您的话，就没有。你没有。你这，他敢说没有的？他当着我面他都说，哎呀，我太太对我很好。像你们这种都是高压政策。好了。枪毙。好的，谢谢卢台长。